放假想远离烦嚣，去户外好好享受一下，日于自驾野餐玩足一日。秋日野餐自驾游推介五大主题野餐好去处，无论想亲亲大自然，定系去新界边境探险，寻访已消失嘅历史遗迹，亦或嚟一趟自超野餐，总有一条路线啱你玩。每次野餐食菠萝肠仔食到厌，有大厨教路示范野餐必食新主意，还有沿途玩乐打卡景点、泊车、交通资讯，路线清晰，话行就行。尽在秋日野餐自驾游，快啲约埋亲戚好友，立即出发啦！